你以为唱完 rap 就结束了吗？郭台铭，而且郭台铭不选，对，天王要选韩国瑜，拜托拜托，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站站站。当天哦，我就会唱这首《绝对好心有好报》。啊，这个是有舞蹈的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好心，好心，好心有好报。哎，舞蹈我现在还要学习就对了。还在编就对了。对啊，对啊，我跟你讲，真的走路的时候要很小心。对啊，我最近就是为了一直唱，一直拉票，一直拉票啊。怎么拉票？哇！看到人哦，就说拜托，神圣的一票，宝贵的一票，投给韩国瑜总统之外，你最近是不是跌倒？对，跌得好厉害，就是在催票，催票。我拿着电话，电话的时候，我跟你讲哦，咱人走路的时阵，拜托的，千万哦，唔通哪讲话吼，哪讲话哪走路，我就是无注意，拉票拉得太入神了 ，biang bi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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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整个摔下去，哎呦，摔下去还好，我整个人往后哦，要是头壳能落落去吼。我的死去啊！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就当天哦，我早上哦6点钟起来，那我们7点钟约在那个台北车站，那就9人组，我们就包了一部车，一个人花了1000块钱嘛，哈、哦，那就是自己要出的就对。那跟着那个韩国瑜市长跑宜兰罗东跑了8场，每一场哦，有个时候比他先到，有个时候比他后到，这样子。结果大家是不是很热情？都很热情，而且都讲出自己的心声，很感动。去到哪里，然后说啊，天花啊，还有人也有在骂我的啊，你不是挺郭台铭呢？啊，你想怎样？那过来招挺韩国瑜？我就跟他讲说啊，郭台铭他不选了啊，啊，我是国民党员呐、啊，我是忠贞的国民党员，我当然就支持韩国瑜总统了。你知道吗？那天累到什么程度？8场跑完哦，跑到最后一场的时候哦。居然哦，跑比那个韩市长还后面，他已经下来了，坐了那个保姆车哦，往这边经过，那我往这边才进去而已，啊，我就给他摇摇手，结果那天累到什么程度，你知道吗？回来啊，早上我本来晚上半夜的时候都会起来尿尿嘛，现在嘛有一点年纪了，结果那天都没有起来尿尿，结果早上起来的时候，头喘流，尿尿你知道吗？我的床铺也整个湿掉了，跟淹大水一样，还有那个棉被也湿掉了啊，那个枕头也湿掉了，因为我一个枕头是跨开嘛，结果嘛拢挡起啊，